啊，今天是柯氏纪念动物园重新开张的日子啊！哇，想当年爸爸小时候有好多美好的回忆在这里呢。阿伦与费大叔，哇，过了20几年，这个要去哪里买票呢？啊，我嘞，一张票1999，买5送1，还送贴纸。哎呀，这个还真是划算了，还送贴纸呢。哎，不对啊，这也太贵了吧！而且这个这么丑的贴纸谁要？连我都做得出来啊！走啊，我们不要进去了，走啊，回家。爸爸。那你？尊贵的贵宾，欢迎来到柯氏纪念动物园。可以容许我换装吗？干嘛换衣服？太难画。你是费大叔吧？哦，你认错了，我是园长。那个长字印在这么下面，你是当然是真念长，园长的长。哦。欢迎来到柯氏纪念动物园。由于今天是重新开幕的日子，我们推出了老客人爱我99活动。不要再戳了，戳了不舒服啊！请问您之前有来过吗？我25年前有来过，所以免费。没有，吓死人，这样也行啊！并且由身为园长的我亲自带您参观。来，我们走吧。好猥琐的羊啊！哎呀，真不错啊，真是受宠若惊啊！没想到还有老客户优惠，哎呀，反正也免费，今天的运气真好呢！来，首先呢是第一个动物，哒哒哒哒哒。哎呦，这个团园长还蛮中意的嘛，居然还自己配音哈哈哈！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是什么动物啊？这是每个动物园一定都会有的狮子啊，客官。哎呦，怎么变成客官了？哎呦，不对啊！话说狮子的腿有这么短的吗？这比例不对，这比例根本就不可能是像这样子的。还有奇怪的是，为什么狮子会像这样子的摇尾巴的吗？哦，这是我们特地从马达加斯加配上智利品种，再加上天山雪莲调配而成的高级特有种啊！到底是在混什么东西啦？还加这个什么天山水莲？你是要干嘛？你是要摇中药吗？这到底是什么玩意啊？这当然是狮子。请问这个瞧不起人又鄙视眼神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爸爸爸爸虽然说这个狮子怎么样看都不合理，不过算了，看到孩子开心才是最重要的。怎么这狮子也这么猥琐？来，这是我们下一只招牌动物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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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所以这该不会是大猩猩吧？哦，是的，客官，这非常明显嘛。您真是有常识啊。为什么又是客官了？还有这个到底哪里明显了啊？大猩猩的狮子有这么短的吗？这比例不行啊，这比例根本就不行啊！短成这样，要怎么样做成那个大猩猩的招牌的捶胸动作？告诉我啊！这是什么啊？一点气势都没有啊！哦，这位客官，您有所不知，这是刚果和阿拉斯加育空区的特有种，再加上珍珠奶茶、半糖少冰配种而成，非常稀有的大猩猩呢。不对，阿拉斯加的育空区有大猩猩吗？再加上珍珠奶茶、半糖少冰是怎么回事啊？你是在做饮料吗？还是在做大猩猩的？这是什么？这完全不合理啊！没办法，最近什么东西都得加一点珍珠，才能够销售得出去啊。珍珠的确是现在的主流啊，不加的话，的确是很难跟同业竞争呢。不对啊，这个是大猩猩啊，你这个珍珠到底是要加在哪里啊？这倒是还蛮合理的。爸爸来看看你孩子多开心啊！哎呀，果然还是孩子的笑容最棒。每次看到这样的笑容，都觉得不管办动物园再怎么辛苦，都觉得值得了。团长真是用心良苦啊！没错，不管这个动物再怎么样不合理，果然儿子有觉得开心就好。对，儿子的感受是最重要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去看下一个动物吧。走。来，这是我们下一只招牌动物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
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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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我真的不行。这大象是南极洲千年冰河水搭配喜马拉雅山混种而成，并经过7749天调制而成的呀。这边要跟大家介绍的是位于美国的圣地亚哥动物园，1916年开始营运，至今已经104年了，号称是全世界最大的动物园之一。分为市郊的野生动物园及市区的动物园本部，共饲养有1600多种、4000头以上的动物。两个园区加起来的总面积达到770公顷左右，相当于5座的台北市立动物园大小。顺便一提 ，YouTube 在2005年4月23日上传首支影片，上传者是创始人之一的卡里姆。影片标题是“我在动物园”，就是在圣地亚哥动物园拍摄的。这支动物园影片呢，只有短短的18秒，内容主要是在说大象的鼻子很长，狒狒